我干了15年流水席，把全村人的红白事扛在肩上，十里八乡都喊我一声江御厨。可当我把200块一桌的宴席涨到了250，他们竟直接掀了我的桌子。江守卓，你个白眼狼，乡里乡亲的，200一桌的席，你敢涨到250？想钱想疯了吧？疯！我每桌进去的成本都不止50，用最好的肉、最好的油贴了15年。今天这贴钱的买卖，终于有人替我喊停了。涨什么价？200块都赚多少了？人心不足蛇吞象，可不是嘛！这把勺颠过多少场席，我自己都数不清。孙建国结婚，赵德柱儿子满月，村里老人的丧饭，我以为颠的是情分，今天才知道，在有些人眼里，这情分就值200块。我把一张红纸告示贴在门口，手艺不精，即日起封勺归隐，各位另请高明。手艺不精。封勺吓唬谁呢？没你江守相，我们还不吃饭了？看你能撑几天！江大叔，开门！江守监，我知道你在家。门板被锤得砰砰作响，洪亮的嗓门隔着院墙都震得人耳朵发麻。是我光屁股长大的发小马栓老，他爹马德旺明天70大寿，半个月前就定了我掌勺，定金都交了。我没开门，隔着门板回他。门口的红纸没看到？看见了。你这发的什么疯？我爹的寿宴怎么办？另请高明。全村上下谁不知道你的手艺最好？我上哪儿请去？再说定金我都给你了，钱我退你双倍。大手，你别跟胡占山置气，就跟我置气啊！咱俩30多年的情分，你不能不认吧？我拉开门栓，马栓老一脸焦急地站在门口，额头上全是汗。我把他让进院子，从兜里拿出2000块钱递给他。定金1000，另外1000是我的赔礼。你这是干啥？非要跟我撕撸开？我叹了口气，指着院角堆得整整齐齐的菜筐和肉架子。栓老，你看看，这是我为你爹寿宴备的料。东海空运来的大黄鱼1斤120，黑毛猪的五花肋排1斤45，还有这散养的溜达鸡，山里刚采的野菌子，哪样不是我跑断腿给你弄来的？200块一桌，10个菜，8荤2素，我图什么？我图的是你爹当年在我爹妈走后拉过我一把，图的是咱俩的情分。可这份情分，哼，昨天被人踩烂了。马栓老哑口无言，看着那些上好的食材，脸一阵红一阵白。他比谁都清楚，我说的全是实话。村里谁家办红白事，不是想花最少的钱，吃最体面的席面？我仗着手艺好，门路广，总能用最低的成本做出10里8乡独一份的席面。200块一桌的价格，放周边哪个村子都找不到第二家。可人心不足蛇吞象，他们吃惯了，就觉得这是理所应当。大嫂，你别说了，你家的席我办不了。胡占山昨天带头掀我的桌子，我今天要是再给你家办席，我这张脸往哪儿搁？这事儿没得商量。行，江大叔，你够狠！他没接钱，转身就走。我看着他的背影，心里说不上是什么滋味。我知道，我们30多年的情分，在这一刻算是断了。我刚把钱收起来，院门就被人推开了。胡占山的老婆刘金花扭着腰进来，斜着眼上下打量我，阴阳怪气的开口：“哟，江大厨这是真要归隐了？我当不起这个大字。别呀，下个月我娘家侄子结婚，还等着你掌勺呢。长不了，另请高明吧。江大手，你别不识抬举。我们家老胡那是为了大家好，怕你带坏了村里的风气。什么风气？吃好东西不想给钱的风气？你刘金花被我噎得说不出话，指着我放狠话：“你有种！没了你，我们还吃不上饭了。我告诉你，村里能颠勺的人多了去了。”那感情好，慢走不送。刘金花气冲冲地走了。我看着她的背影，缓缓关上了院门。我心里清楚，这个村子，我怕是没法再像以前那样待下去了。马栓牢最终还是找了人。村东头的孙二宝以前在我手下打过杂，偷学了点皮毛就自己单干，专做100来块一桌的廉价席面，手艺说不上好，只能说能把菜做熟。马德旺70大寿还是在老地方办，新造老孙二宝掌勺，保证比某些黑心肝的人做得好，还便宜。这话明晃晃是说给我听的。村里人的议论声断断续续飘进我的院子。江大叔也真是的，涨什么价呀？就是乡里乡亲的，帮衬一把怎么了？二宝也行，我吃过他做的，就是油大点盐重点，能吃。可不是，比江大叔便宜50块呢。我没理会这些风言风语，把院子里给马栓劳备的食材大半分送给了村里的几户孤寡老人，剩下的自己炖了一锅佛跳墙。酒过3巡，肉香四溢，我一个人吃的也痛快。马栓劳他爹寿宴那天，村里锣鼓喧天，办席的大鼓场就在我家院墙隔壁。酱油，酱油往里倒啊，别怕沸。我能清晰地听到孙二宝在灶台边大呼小叫：“那鱼别煎了，直接下锅炖省事。”很快，一股夹杂着油烟和腥气的味道顺着墙缝飘了过来，我忍不住皱了皱眉。这菜怎么看着黑乎乎的？是啊，这红烧肉怎么跟炭似的？尝尝再说，尝尝再说。接着是一阵诡异的沉默，然后瞬间炸开了锅。呸！这什么玩意儿？咸死我了！我的妈呀，这鱼怕不是死了好几天吧？一股子臭味儿。孙二宝，你他娘的会不会做菜？场面瞬间混乱起来。我搬了张梯子，悄悄扒着墙头往外看，只见席面上几乎没人动筷子。马德旺坐在主位上，
脸色铁青，浑身都在抖。马栓劳端着一盘菜，气冲冲地冲到灶台边。孙二宝，我让你给我爹做寿宴，你给我做的这是猪食。孙二宝脖子一梗，擦了把脸上的油。150块一桌，你还想吃龙肉啊？我爹过寿，你就给我整这个？那你去找江大叔啊，他250一桌，你去请啊，看他理不理你。这话狠狠戳中了马栓劳的痛处，两个人瞬间扭打在一起。宾客们见状，有拉架的，有骂街的，还有直接甩袖子走人的。一场好好的寿宴，彻底变成了一场鸡飞狗跳的闹剧。胡占山拿着个大喇叭在现场扯着嗓子喊：大家不要乱，都坐下！可根本没人听他的。一个大娘直接把一盘没动过的炭烧肉端到他面前。胡书记，你尝尝，这玩意儿是人吃的吗？要不是你带头把江大叔挤兑走，能有这事儿？就是放着好好的席不吃，非要做。现在好了，马老哥的寿宴也毁了，大家的脸都丢尽了。胡占山的脸一阵红一阵白，拿着喇叭站在原地，半个字都说不出来。我从墙头上下来，摇了摇头，真是可悲又可笑。寿宴最终不欢而散，马栓劳家成了全村的笑话。孙二宝被打得鼻青脸肿，老子再也不给这村里人做饭了，谁爱做谁做。村子里一下子陷入了厨师荒。我们村红白喜事多，流水席是鼎鼎重要的刚需。现在我封了勺，孙二宝撂了挑子，他们彻底慌了神。眼看着下个月刘金花娘家侄子的婚礼就要到了，那天晚上我家院门又被敲响了。我打开门，外面黑压压站了一片人，为首的正是村支书胡占山，他身后跟着马栓劳，还有村里的一众长辈。刘金花也缩在人群后面，没敢往前站。大叔啊，吃了吗？胡占山脸上挤出一个比哭还难看的笑。那个之前的事儿是个误会，我那天也是喝了点酒，说话冲了点，你别往心里去。我没往心里去，我记在本子上了。胡占山的笑容瞬间僵在脸上，旁边一个长辈赶紧打圆场：大勺，抬头不见低头见的，都是一个村的，哪有隔夜仇啊？哎，就是村支书也是为了村里着想，怕你开了涨价的头，以后大家不好办。不好办是花一样的钱吃不上我做的菜，不好办吧？众人一阵沉默，没人敢接话。马栓劳从人群里走出来，看着我，眼睛里满是悔意，声音都哽咽了。我爹的寿宴被我搞砸了。我看着他，没说话。是啊，栓劳这事儿我们大家都有责任，主要还是因为没了你这个主心骨，所以我们想请你重新出山。大手，下个月我侄子结婚，席面还指望你呢。求你了，大手，再帮村里这一次吧。价钱好说，就按你说的，我们都认。一群人七嘴八舌的劝着，言辞恳切，仿佛之前指着我鼻子骂我白眼狼。掀我桌子的人根本不是他们，他们以为只要服个软，说几句好话，我还是以前那个心软的江大勺，就能当什么事都没发生过。可惜他们想错了。另请高明吧。我平静地重复了这4个字，所有人的声音瞬间停了，院子门口死一般的寂静。胡占山的脸色彻底沉了下来。江大叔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我们这么多人过来请你，你还拿上架子了？我说了，手艺不精，高攀不起。你别给脸不要脸！你信不信我让你在村里待不下去？好，你要怎么让我待不下去？像掀我流水席那样来掀我的家吗？这句话像一记响亮的耳光，狠狠扇在胡占山脸上。他身后的人也都露出了尴尬的神色。江大勺，你别把事做绝了！你一个人难道想跟全村人作对？跟全村人作对？我看着他们一张张或虚伪或理所当然的脸，突然笑出了声。你们也配？江守柱，你太放肆了！我放肆？胡书记，我倒想问问，是谁给你的胆子带人掀我为客人准备的宴席？是谁给你们的胆子，把我15年的心血踩在脚下，还骂我是白眼狼？现在你们吃不上合口的饭了，想起我来了，你们把我当什么了？召之即来，挥之即去的狗吗？我的声音不大，但每一个字都像钉子，钉进在场每个人的心里。在他们的印象里，我一直都是那个埋头在灶台边，脾气好怎么拿捏都不生气的厨子。我告诉你们，以前那个江大叔在你们掀翻桌子的那天就已经死了，你们杀的。马栓劳的嘴唇哆嗦着，想说什么，最终还是没说出口。我心里一片清明，终于彻底明白我的善良和勤奋，在他们的贪婪和理所当然面前一文不值。我不是他们的恩人，我是他们免费的午餐。行，江守决，算你狠，咱们走着瞧，没了你，我们一样过。他一甩手，准备带人离开。等等，他停下脚步，回头看我，眼里闪过一丝得意，仿佛笃定我会服软。想让我出山，也不是不行。什么条件？你说。1000块。1000块，1000块一桌，你怎么不去抢？1000块一桌，10个菜，只包做菜，食材自备，爱请不请。院子里再次陷入死一般的寂静，所有人都以为自己听错了，从250直接跳到1000，这不是涨价，这是疯了。胡占山气得浑身发抖。江守柱，你不要欺人太甚！我就是欺人太甚，你能怎么样？以前是我求着你们，让你们花200块吃500块的席面，从今天起是你们求我，我的手艺值这个价。你们以前吃到的是友情价，是亏本价，现在友情没了，我也不能再亏本了。我顿了顿，又补充了一句：哦，对了，这1000块是给外人的价格，至于我们村儿得加钱。加多少？2000一桌，而且想请我，还有一个条件。
让你还有那天所有动手掀桌子的人挨家挨户给我登门赔礼认错，少一个人少一句真诚的道歉，我这掌勺的活就绝不会再接。说完，我不再看他们任何一个人，转身进屋，重重地关上了门，留下满院子的人在夜风中僵成了石像。第二天，我2000一桌的价码像长了翅膀一样传遍了全村，我成了村里最热的话题。疯了！江首席绝对是疯了！2000块一桌，他当自己是皇宫里的御厨啊！还让胡书记他们去磕头，他怎么敢的？这下彻底把人得罪死了，看他以后怎么在村里混。我没理会这些风言风语，把院子彻底收拾了一遍，拆了那个用了10几年的简易流水席灶台，花钱请人重新砌了一个更大、更专业的砖石灶台，还从网上订购了一整套全新的锅碗瓢盆，锃亮的能照出人影。村里人看我这架势，都觉得我是在赌气，可只有我自己知道，我是真的不想再窝在这个村子里，给一群不懂感恩的人做亏本的买卖了。刘金花娘家侄子的婚期越来越近，他们急得像热锅上的蚂蚁。胡占山特意去镇上，请了几个据说手艺不错的厨子来看场地。那几个厨子来了，在村里转了一圈，听了孙二宝办寿宴的闹剧，又听说了我的天价菜单，领头的胖厨子直接摇了摇头：“这活我们接不了。”“怎么就接不了了？价钱好商量。”胖厨子笑了：“你们这儿烂摊子，谁接谁倒霉。做好了，人家觉得理所当。做砸了，有江大叔的珠玉在前，我们不得被骂死？再说了，江大叔的手艺我们是知道的，他那手艺在城里金饭碗有人抢着要，我们可不掺和。”几个厨子说完，拱拱手就走了。胡占山的脸彻底黑成了锅底。这天下午，马栓牢又来了，他一个人来的，手里提着2瓶好酒，一条好烟，在我院子里站了很久才开口：“大叔，我来给你赔罪了。”话音刚落，他扑通一声对着我的新灶台就跪下了。“那天是我混蛋，我不该不信你，更不该由着他们胡闹。我爹的寿宴搞砸了，是我活该。我今天来，不求你原谅，也不求你出山，就是想跟你说声对不起。”说完，他对着灶台结结实实的磕了3个响头。我看着他，心里五味杂陈。“起来吧。”我爹说了，江大俗的手艺不能就这么埋没了。村里人对不住你，我们马家不能对不住你。这是2000块钱，不是请你做伺候，是我那天被掀翻的席面的钱。我知道不够，但这是我的一点心意。我没接钱。栓牢，你记着，掀我桌子的不是你。但我也没拦着。大手，我今天把话放这儿，以后村里谁再敢说你半个不字，我马栓牢第一个不答应。他把钱和烟酒放在石桌上，转身走了。没过多久，那天跟着胡占山一起掀桌子的几个年轻人也耷拉着脑袋来了我院子，二话不说对着灶王爷就磕头：“江大叔，我们错了，我们那天是鬼迷心窍，听了胡书记的鬼话。您大人有大量，别跟我们一般见识。”我看着他们面无表情，我心里清楚，这不是他们幡然醒悟了，是刘金花家没办法了，逼着他们来演这出负荆请罪。他们磕完头，眼巴巴地看着我。磕完了，磕完了。行，你们可以走了。大叔，那刘金花家的席，我说了，那天动手的有一个算一个，都得来。胡书记呢？刘金花呢？他们怎么不来？他们是长辈，拉不下那个脸。哦，那让他们继续拉着吧。席我不做了。我的强硬态度让胡占山和刘金花彻底没了辙。最终，刘金花娘家侄子的婚礼办得悄无声息，听说是在镇上找了个小饭店，10几桌人挤在一个逼仄的小厅里，菜色普通，场面冷清。新娘子觉得丢了脸，当天就回了娘家。经此一役，村里人看我的眼神彻底变了，从前的轻视和理所当然变成了敬畏，还有一丝不敢明说的恐惧。他们终于明白，我不是那个可以随意拿捏的软柿子了。我没再理会村里的纷纷扰扰，给城里做美食自媒体的发小陆野打了个电话，把我的想法跟他说了。陆野听完，在电话那头一拍大腿：“手镯，你早该这么干了！你那手艺，窝在村里给人做200块的流水席，简直是暴殄天物。我给你策划一下，就叫江大叔的私房宴，主打一个乡村土灶，顶级食材，无法烹饪。你等着，哥们儿给你带一波高质量客户来。”没过几天，一辆黑色的奔驰大 G 就开进了我们村。这车在村里引起了不小的轰动。车上下来几个西装革履、气度不凡的人，为首的是一个戴金丝眼镜的中年男人，正是陆野介绍来的第一批客人。做实业的沈静川沈老板。沈静川在全村人的围观下，径直走到了我的院子门口。老板好，老板好，来我们村考察项目吗？胡占山也闻讯赶来，一脸谄媚的迎上去。沈静川瞥了他一眼，没搭理。请问是江守卓江大叔吗？而是冲着院子里的我喊道。我擦了擦手走了出去。是我，久仰大名，我是陆野的朋友，特地来尝尝你的手艺，欢迎请进。我把他们让进院子。胡占山和一众村民扒在门口，伸长了脖子往里看。我递上一张手写的菜单。沈老板，我今天给您准备的菜单是山野4味。哦，说来听听。第1位游龙戏凤，山涧溪水里现捞的石斑鱼，配林地里现抓的走地鸡，
一锅浓汤，吃一个鲜。第二味儿，黑土藏金，我自己种的红薯，用最原始的窑烤方法烤出蜜糖的甜。第三味儿，踏雪寻熊，黑猪后蹄，小火慢炖4个时辰，入口即化，吃一个糯。第四味儿，春风拂面，地里刚掐的野菜尖儿，配我自制的腊肉，大火爆炒，吃一个好一个山野四味，光听名字就流口水了。今天我可有口福了。我每说一道菜，沈静川的眼睛就亮一分。各位稍等，马上就好。我笑了笑，转身走向我的新灶台。我点燃灶膛里的柴火，火苗呼的一下蹿了起来。我将处理好的食材一一摆开，深吸一口气，拿起了那把熟悉的铁勺。这一次，我是为自己颠勺，也是为真正懂得欣赏的人颠勺。院子外，胡占山的脸色比我锅底的灰还要难看。灶堂里松木柴烧的噼啪作响，那条1斤半的细石斑鱼鳞被我用刀背逆着刮响，完整如片片盔甲。养了1年多的老母鸡，褪毛洗净，只取最精华的鸡胸和鸡腿部分。高汤是我用猪骨、鸡架和火腿吊了整整1夜的，汤色奶白，浓郁醇厚。鱼肉和鸡块下锅，配上几片姜、几颗红枣，注入高汤，盖上锅盖，用文火慢炖香味，开始一丝一缕的往外飘。沈静川和他朋友们原本还在聊天，闻到这股味道，渐渐都安静下来，目光不自觉地被吸引到灶台这边。院子外的村民也越聚越多，踮着脚，伸长了脖子，使劲地吸着鼻子。乖，这是什么味儿啊？也太香了！江大叔这是放了什么神仙料？闻着就比孙二宝做的那猪饭强100倍。刘金花也挤在人群里，看着我院子里那几个气度不凡的城里人，又闻着这霸道的香味，脸上满是嫉妒和不甘。1个小时后，油笼细缝出锅了，奶白的汤汁上飘着几点金黄的鸡油，鱼肉洁白，鸡肉鲜嫩，撒上几粒碧绿的葱花，光是看着就让人食欲大动。沈静川盛了一碗，先是闻了闻，然后小心翼翼地喝了一口。鲜！他只说了1个字，然后就埋头大喝起来，连话都顾不上说了。他的朋友们也是一样的反应，一时间饭桌上只剩下喝汤的吸溜声，一锅汤很快见底。沈静川意犹未尽地放下碗，长出了一口气。江大叔，就凭这一道汤，这1000块值了。饭后，沈静川拿出钱包，数出10张崭新的100元大钞递给我。江大叔，这是今天的饭钱。然后他又数出10张一起递给我。另外这1000是小费，你的手艺配得上这个价。我没有推辞，接了过来。我拿着那厚厚一沓钱走到院门口，当着所有村民的面，一张一张载载地数了一遍。阳光下那红色的钞票晃得某些人的眼睛生疼。2000块，我数完，对着他们笑了笑。2000块，一顿饭而已。沈静川他们心满意足地走了，临走前还加了我的微信，说下次要带更多的朋友来。我2000块一顿饭的消息像长了翅膀一样，在村里炸开了锅，极度眼红不忿，各种情绪在村民之间蔓延。凭什么就做顿饭，顶我们干半年活了？那些城里人就是钱多烧的。江守桌这小子是踩着我们村的人往上爬啊！他们开始孤立我，路上碰到没人跟我打招呼，我去村里小卖部买东西，老板娘也爱答不理，甚至有小孩朝我的院墙上扔泥巴，我不在乎。没过几天，路野的自媒体视频发出去了，视频里我的院子古朴雅致，我的灶台烟火气十足，我的菜肴色香味俱全，标题很直接，乡野厨神，1000块一桌的私房菜，你觉得值吗？视频火了，我的微信好友申请瞬间爆炸，都是来咨询预定的。我的私房宴一下子排到了2个月后，这下村里人更坐不住了，尤其是胡占山，他眼看着我这个脱离他掌控的村民，日子越过越红火，自己的权位受到了前所未有的挑战，开始动用出的权力给我使绊子。一天早上，我起来准备去村口的井里打水，发现水桶扔下去半天都打不上来，拉上来一看，水桶底下全是泥沙，好好的老井被人倒了半井的沙子。村里就这一口老井，水质最好，我做菜一直用这井水，他们这是想从根上断我的路。没了井水，看他拿什么做菜？就是让他用自来水做，城里人喝得惯吗？我没跟他们争吵，拎着空桶回了家。下午，一辆钻井车就开进了村子，停在我家院外。工人们叮叮当当的开始作业。他要自己打口井，这得花多少钱啊？谁让你们来的？这是耕地，不准私自打井。我们是正规公司，手续齐全。这位江先生申请的是宅基地打井，合理合法。胡占山当场就懵了，他没想到我早就料到他有这一手，提前把所有手续都办妥了。2天后，一口崭新的深水井在我院子里打好了。出水的那一刻，水柱冲天而起，清澈甘甜。好水！围观的村民脸色一个比一个难看。我做菜用的猪肉一直是从村里养猪的屠户郑铁头那儿买的。没肉了，你那猪圈里哼哼的不是猪？行，我点点头，转身就走。第2天，一辆冷链运输车开到我家门口，2个师傅搬下来半扇挂着顶级冷鲜肉标签的黑猪肉。我付了钱，签了字，还跟司机约好了以后每周固定配送。郑铁头站在他家门口，看着那半扇无论品相还是部位都远胜他家猪肉的冷鲜肉，脸都绿了。我的生意越来越好，来的客人非富即贵，开来的车也一辆比一辆好。我的小院成了村里一道独特的风景线。生意一忙，我一个人就有点顾不过来了，洗菜、切菜、烧火、打扫都需要人手。我贴了张招工启事在门口，招帮处2名，月薪3000，包吃住。
3000块，在我们这个人均年收入不到2万的小村子是相当高的工资了。启事一贴出，立刻引起了轰动，但一开始没人敢来，大家都怕得罪胡占山，只有几个年轻人私下里偷偷来问我，真的招人？其中一个是马栓牢的堂弟马小磊，高中毕业就没读书了，在村里晃荡，没什么正经事做。1个月，试用期3000，转正了看表现还可以加。马小磊的眼睛亮了，他犹豫了半天，咬了咬牙：“江哥，我干，我不怕胡占山。”好，明天就来上班吧。除了马小磊，还有一个叫田麦香的姑娘也来了。她家是村里最穷的几户之一，父亲常年有病，下面还有弟弟妹妹要读书。她来的时候眼睛红红的。江哥，只要你肯要我，我什么脏活累活都能干。行，你也留下来。就这样，我的小厨房有了第一批员工，我没有亏待他们，除了工资，每天的伙食也都是用最好的边角料给他们做。马小磊和田麦香干活都很卖力，也很珍惜这份工作。胡占山见我非但没被他搞垮，反而还做大做强，开始招兵买马，气得差点犯了高血压。他召集村委会的人开会，咬牙切齿地说，绝对不能让江守桌再这么嚣张下去。他这是在村里搞分裂，拉拢人心，必须想个办法治治他。他们商量了半天，想出了一个绝户计。村里要修路了，上面拨款，村里出工，把进村的泥路修成水泥路。可胡占山在规划路线的时候，故意把我家门口的路给绕开了，还以修路堆放材料为由，用砂石、砖头把我院子通往村口主路的路堵了一大半。我看那些开大奔、开宝马的，还怎么去你家吃饭？村民们也觉得这招够狠，断了客人的路，就等于断了我的命脉。我看着那堆成小山一样的砂石，没有生气，反而笑了。我拿出手机，拨通了沈静川的电话。沈哥，我这出了点小状况，可能要麻烦你帮个忙了。我还以为什么大事，就这点小伎俩。守桌，你别管了，安心做你的菜，路的事儿我来处理。挂了电话，我心里有了底。胡占山看我没反应，以为我黔驴技穷了，更加得意，每天搬个小马扎坐在路障旁边，名为监工修路，实则监视我。见我一连几天都没有客人上门，怎么样，江大叔没辙了吧？又过了2天，村口突然开来了一支庞大的施工队，挖掘机、推土机、压路机一应俱全，比村里修路的队伍气派多了。他们没有进村，而是停在了村外的小河边。我们村3面环山，一面是河，近处只有一座老旧的石桥和那条泥路。施工队竟然在河上开始勘测、打桩，所有人都懵了。胡占山也跑过去看热闹。施工队的负责人：你好，我们是盛达路桥公司的，受沈静川先生委托，在此捐建一座便民桥。一个戴安全帽的工程师拦住了他。什么？修桥？工程师拿出一张规划图。是的，新桥双向2车道，带人行道，直接连接省道，把技术上来，另一头就修到江守书的江守先生的院子后面。工程师的话像一个又一个炸雷，在胡占山和所有村民的耳边响起。他们堵住了我门口的路，沈静川就直接给我修了一座桥，一条直通省道的新路。胡占山的脸瞬间变得惨白，他瘫坐在地上，看着河对岸热火朝天的工地，一句话也说不出来。桥修得很快，不到半个月，一座崭新的水泥桥就横跨在了小河上。桥这头连着宽阔的省道，桥那头是铺着地砖的停车场，直通我院子的后门。我的私房菜馆重新开业，而且比以前更火爆，客人们再也不用走颠簸的村路，直接从省道下桥停车入席，方便快捷。反观村里，胡占山主持修的那条路，因为资金不足，他心思不宁，修得坑坑洼洼，质量堪忧。村民们怨声载道，一桥之隔，仿佛2个世界。我这边车水马龙，宾客盈门，村子那边却日益冷清。马小磊和田麦香的工资我给涨到了1月5000，他们成了村里年轻人最羡慕的对象。陆续又有几个年轻人托关系找到我，想来我这儿工作，我都收下了。我的小院渐渐成了一个小小的经济中心，给村里带来了前所未有的活力和现金流。胡占山的威信则彻底扫地。以前他是村里的土皇帝，现在我不受他控制，他不甘心。在一个深夜，他喝得酩酊大醉，拎着一桶汽油摸到了我的院墙外，他要烧了我的厨房，烧了我的停车场，烧了这个让他颜面尽失的地方。这是他最后的疯狂。然而他刚把汽油泼在我的后门上，还没来得及点火，几道强光手电就同时照在了他的脸上。马小磊、马栓牢还有我新招的几个小伙子从暗处冲了出来，一把将他按倒在地。马栓牢一脚踹掉他手里的打火机。胡占山，你他妈疯了！我从后门走出来，看着在地上挣扎的胡占山，眼神冰冷。我早料到他会狗急跳墙，所以让手下的年轻人轮流在晚上守夜。送派出所吧。不要送派出所！江守桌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你饶了我这一次吧。饶了你？你当初带人掀我桌子的时候想过饶了我吗？你用沙子堵我井的时候想过饶了我吗？你用石头堵我饶了我吗？现在你要放火烧我的家，还让我饶了你？胡占山被抓走后，村里进行了一次补选。出人意料的是，很多人提名了我。大嫂，你就当了吧，现在村里人都服你，你带着大家干，肯定比胡占山强。我就是个厨子，管不了那么多人。我的本事在灶台上，不在会议桌上。在我的支持下，顾炳文顺利当选，村子终于走上了正轨，我的生意也越做越大。沈金川看中了我们村的生态环境，投资建了一个高端民宿，
就在我私房菜馆的旁边。他还和我合作，成立了一个农产品合作社，我负责提供技术指导，叫村民们按照绿色标准种植蔬菜，养殖家禽。合作社统一收购，一部分供给我的菜馆和民宿，另一部分通过沈京川的渠道直接销往城里的高端超市。村民们的收入翻了好几番，那些曾经看不起我、孤立我的人，现在见了面，都恭恭敬敬地喊我一声江总。马小磊成了我的大徒弟兼厨房主管，田麦香成了合作社的财务，都成了能独当一面的人物。孙二宝也来找过我，给我赔礼道歉，想跟我学手艺。这天是村里1年1度的祭灶王节，新上任的村支书顾炳文找到我。江总，钱我们全村凑，按您的规矩来，2000一桌，绝不含糊。钱就不用了，我请。我又回到了打谷场上那个熟悉的临时灶台前，我的身后站着马小磊、孙二宝等一帮徒弟，我的面前是全村人尊敬和感激的目光。我掂起那把沉甸甸的大铁勺，炉火熊熊，映红了我的脸。